这个小伙真是个天才，竟然仅用几块铁板和钢管就制作出了一台多功能的室内柴火取暖炉，不仅可以取暖，还能烧热水，而且一看就能学会。首先，他在三角形铁板上画出一个矩形标记线，并使用角磨机沿着标记线进行切割，用一把铁板切割出一个矩形窗口，同时在截面四边焊接4根铁条，形成了一个矩形框架，这个便是取暖炉的灶口。为了制作落灰口，他先是在长方形铁板上画出一个条形标记线，这块铁板宽度为380毫米，长度为520毫米，并间隔切割出镂空的区域。接着将这个块铁板与三角形灶口铁板焊接在一起，而铁板的另一边也同样的焊接上一块三角铁块，同时在其两侧再焊接固定2块侧板。为了确保炉体完全密封，还需将所有铁板的连接处进行焊接密封，达到这样的效果便可。随后再用角磨机打磨光滑焊接点。为了避免取暖炉的外部过热，小伙在炉体两面铁板上焊接上2排钢管，这些钢管可以起到防护作用，避免使用时烫伤，同时也是散热装置，能让室内升温的范围更广、更均匀。接着拿出已经制作好的灶门，将其放置在灶口上，同时利用荷叶将灶门与炉体焊接在一起，并焊接一个固定卡扣，防止灶门脱落。为了方便开关门，他还在手柄上焊接了一个火花塞。为了便于清理炉灰，他先是将取暖炉侧翻过来，并在炉体的底部的4个角分别焊接1节方管，这样可以将炉体垫高，防止地面烫伤。接着他还在落灰口下方焊接了一个铁斗，这样烧的柴火灰就不会掉到地上了。随后再在支撑角上都焊接上1块铁板，从而让支撑角更加受力于美观。接着将烟筒放置在铁板上，并画出其轮廓后，再将其用角磨机切割出来，形成排烟口，同时将其焊接在排烟口处。这个烟筒里面是安装有阀口的，可以对其进行关闭。安装完成后，再将落灰斗安装回去。接着叫来老丈人将这个取暖炉搬到室内，并用砖块将4个角垫起来，防止直接接触地面而烫伤地板。不仅如此，烟囱上方还安装了一个热水器内胆制作而成的包水装置，可以利用烟囱的热能进行烧热水。随后小伙就迫不及待地往炉内放入一些柴火，并点燃测试。只见没几分钟，柴火便熊熊燃烧，温度也很快升高。用测温器一测，取暖炉表面最高温都有300多度呢。有这取暖炉在，冬天在家里穿个短袖都不觉得冷，舒服得很。